其实呢，关于睡眠呢，还有一个就是比较令人困扰的问题，就是打鼾。因为呢，有人打鼾的声音很大哦，不仅自己经常会被憋醒，也就是会把自己吓醒。那睡在旁边的家人呢，也备受困扰。所以想请教吴医师哦，这个问题有没有可以不动手术但解决的好方法呢？是的，其实有一个方法，大家不妨试试看哈，就是说平常白天的时候，就是尽量用那个腹式呼吸法。那做腹式呼吸法的时候，有个技巧啊，这个地方就不太一样，就是用鼻子吸气，鼻子吐气。我们通常是鼻子吸气，嘴巴吐气，哦，是这样做嘛，对不对？但这个时候我们尽量用鼻子吸气，鼻子吐气，因为你如果说鼻子吸气，嘴巴吐气的时候，一吐就有点像睡觉的时候打呼一样的那个状态，啊，所以你先试着用这个方法，持之以恒的练习，啊，鼻子吸气，鼻子吐气，用腹式呼吸，啊，那这个方法呢，要长期的练习，有意识的练习，让它产生一个自然而然的一个习惯，然后呢，你可以在睡觉前也做这个动作，那这样可以让你的心神放松下来，啊，肉体比较放松。那这样的话，对那个打呼的部分的改善其实会稍微比较有帮助哈。那另外我们常看到就是习惯打呼啊，尤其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人哈，他其实有80%的部分的人是比较肥胖一点。那所以我们在看的话，就是说，如果说是这种情况的话，减重对这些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人其实有一定的帮助，好，是这样子。那我们另外看到就是说，打呼的人其实有时候不一定严重到睡眠呼吸中止，但是他其实睡眠品质也是不好，因为他鼻塞得非常厉害。这时候我们其实应该要治他的鼻子就对了，好。所以呢，你这个鼻子要把它治好的话，它其实有时候呢，它很多问题会解决。我举一个例子，就是说我曾经有个患者，就是他来看诊是看睡眠障碍，那他跟我说他其实有睡眠呼吸中止问题，其实大概也有10几年了。但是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他皮肤病比较严重，他在额头这个地方整个上来，他有干癣。那干癣其实在西医来讲，这个是认为是免疫系统的疾病，其实是比较不好处理的，而且他其实还有湿疹，手脚有一些湿疹的情况。好，那他说他常常鼻塞这样子，这个时候我就第一个问他一句话，就是说，你睡醒之后会不会还是特别容易的疲劳，或者怎么睡都睡不饱？他说对。刚刚打鼾严重的人，他其实是鼻子的净氧量不够，所以呢，变成说他睡眠品质非常不好，可能睡眠时间10个小时还睡不够，是这样。所以呢，其实我在治他这个问题呢，我的想法是这样，就是说他的皮肤病，其实我认为是因为他睡眠不好所导致的一个免疫系统的调整状况变得不是挺理想的，所以他身体的恢复不好，皮肤变得不好这样子。那因为他鼻塞呢，又会引起他的睡眠的一个障碍，所以他虽然来看那个睡眠障碍，那我其实治的是他的鼻子，那就是开一些通鼻窍的一些药，那结果呢，他吃了大概2个礼拜之后，他发现，他睡眠品质就比较好，打鼾就比较少了，那他竟然发现他的手的湿疹，跟这个干癣，怎么开始慢慢有点改善的症状。所以持续治疗1、2个月之后，他整个皮肤病慢慢几乎改善的非常的多，那睡眠品质也变好了。所以呢，我刚刚提到就是说，你吃一些通鼻窍的药，当然是可以帮助你那个鼻子改善。那我们平常按摩的时候呢，其实也可以按摩几个穴道哈。我们鼻翼下来这个地方哈，跟鼻子这边平行这地方有一个叫迎香穴。这样按揉的时候，其实鼻子会稍微比较通畅一点。但是呢，其实有一个叫内迎香的穴道，就是这个迎香往上，就法令纹上来这边，跟鼻骨这边交界这个地方，你去按揉的时候会比较酸胀的。这个地方给它揉，揉完之后，你会发现鼻子会比较通畅。我认为这个地方效果会比较好。你如果鼻子严重鼻子塞严重的这些人其实我会建议就是糖果、饼干、饮料、面包这些甜食的东西或冰凉的饮料，尽量不要喝，因为这些喝了之后会让你的代谢不好，会让你生痰。生痰的话，你的鼻子这边的气道就会被堵住了。所以这个我觉得这是一个简单的方法，提供给大家参考。非常感谢吴医师，我刚才按了一下，确实对于
鼻腔的通道好像感觉比较通畅了许多。如果长期这样做呢，肯定是有很好的帮助。好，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关于睡眠，其实很多人有睡午觉的习惯，所以说睡午觉到底好不好？那睡多长时间比较合适？如果睡的时间不对呢，会不会影响晚上的睡眠呢？睡午觉呢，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问题哈。我们白天其实早上的工作都会比较紧绷，比较忙碌。中午小睡一下，其实你可以让你的精神提振，在下午会比较有精神。所以睡午觉其实是非常好。但是睡午觉其实有一个技巧，就是说哈，根据研究的统计，就是说，你今天比如在晚上主要睡眠时间之前8个小时保持清醒的话，你小睡一下不会影响到你晚上的睡眠。意思就是说，假设你今天是晚上11点睡觉，扣掉8小时就是下午3点，所以你在中午的就是12点到3点之间，你小睡一下，这个时间是不会影响到晚上睡眠的品质，而且会更好。那有什么技巧呢？这个如果说午睡会建议30分钟以内。那个我们有根据一个统计，就是说你有午睡的人跟那个没有午睡的人，他这个比较来讲的话，有午睡30分钟的人他的失智症的发生率会减为1/7。那你午睡如果30分钟到1个小时之间的人，他的那个失智症的状况会减少1半。但是其实我都觉得，那这样午睡这很好，对不对？可是有人想说他想多睡一点这样子可是又有一个研究会发现，就是说，你今天午睡的时间，如果说你超过1个小时，反而不好，你犯失智症的几率反而会提高2倍。所以不是午睡越多越好是那其实你午睡及小睡一下，是会让你消除疲劳，让你精神提振。可是刚刚讲的就是说，你今天如果说午睡时间超过1个小时甚至2个小时的，就说白一点就是，你白天睡完了，你晚上真的不用睡了。会有这个现象啦，对，所以这个大家就要特别注意这样子。好，那我想大家还是把握时间，是不是就是用餐过后呢，可以就是大概的小眯的30分钟，这样子对身体是比较好。有没有在什么饭前啊、饭后啊睡觉这种，有没有什么样的比较建议的时间呢？有。它这个东西一般来讲的话你饭后马上躺平睡觉，其实会容易胃酸逆流。所以在午睡有个很好玩的一个情况我们睡觉的时候，这个躺的这个躺椅我觉得可以，如果可以的话，就躺一个躺椅斜斜的。你今天躺椅的角度如果说是60度，大概60度之间，60度左右，你一有事情，你今天小睡觉要起来，很快就醒来了，比较不会赖床的概念。你如果说躺的角度比较低于60度甚至躺平的话，第一个容易造成胃酸逆流以外，另外它容易躺平，就容易疲劳，会嗜睡这样子。所以午睡的主要的重点是让我们能够稍微小小的休息所以也可以考虑这个睡觉的时候椅子可以做一个角度上的调整当然你有的人就做趴着睡觉，当然会容易挤压到你的胃啦，所以这个就不太好所以可以做一些调整大家不妨试试看。好的，那接下来呢，就是有关于我们怎么样来改善睡眠情况呢？我们还是请吴医师来帮我们分享一下有关于绑脚睡觉的这个方式，可以请吴医生为我们解析。绑脚睡觉，那这个绑脚睡觉呢，其实为什么会有这个很奇怪的方法我跟我好几个患者提过说，你睡不好可以绑脚睡觉，大家一开始就不能接受我绑起来我怎么睡啊，都这样想实际上呢，这个方法是日本有一个疗法叫乙骨疗法就是有一个叫乙骨公良先生他们所推出来，其实已经推进了70年了。那他这个方法就是在我们的那个膝盖的上面、膝盖下面还有脚踝上面各绑一条绳子。比如说你可以用这种绳子，比如说大概5公分宽然后中间有一点点硬度这边比较软的然后去把它绑起来这样子。那绑的时候，因为我们是在那个脚的话是这样绕过来的吧脚是这样整个绕过来，所以它不是说单一脚把它竖起来的是这样合起来然后你这样把它绑起来绑起来这样
这样把它绑起来。这样绑脚呢，我们就发现一个现象，就是说，你脚绑起来的话，其实就有点像我们易经讲的一个叫太卦。太卦就是我们讲三阳开泰嘛，对不对？那这个东西有一个很有意思中医常常叫做取象比类取这个象，它就有这个效用这样子。你看到我们如果说在膝盖上面、膝盖下面跟脚踝上面各绑一条，这样3条是不是刚像我们这个太卦的这3个？那这3个呢，就是3个阳就是属于阳的地方，上面有3个阴那这个呢，我们叫地天太卦。为什么这样讲地天太卦它是所谓的阴阳交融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卦。我们绑起来的时候呢，我们的手脚会温暖起来。这个绑脚睡觉有几个特殊的效果。第一个，手脚冰冷的人绑脚睡觉的时候，手脚会开始温暖，不用吃药，他手脚就开始温暖，这是确定的。那你手脚温暖之后，你的循环代谢表示变得比较好。然后呢，你这个3个阳呢，这个阳气在下，阳气主要都是升都会往上升然后呢，你的阴的话都会往下降阴都会往下降。所以呢，这个太卦就是阴阳交融就对了。所以呢，而且你看到这个太卦，这3个在下面，我们在盘腿打坐的时候呢，我们的2只脚盘腿，另外手扣在一起，也有点像这个3个阳你打坐的时候，你脑袋要放空，就像上面3个阴一样，要空掉。所以在这个状态下呢，也会就是会让你的心神状况非常稳定。而且你3个阳在下，就像我们的丹田这个火在下面的一个烧，让我们的能量能够充足能够充足。所以呢，绑脚睡觉呢，它会有个现象，会让上面亢奋的阳气把它拉下来把它拉下来。然后呢，而且你的这个下面的阳气冲突呢，它有一个现象，就是晚上半夜容易频尿的人，绑脚睡觉竟然也可以改善所谓的频尿的症状。所以有人怕说半夜会频尿起床睡不着睡不好，怕绑了没办法睡，怕半夜没办法来不及起床其实不太会，因为你绑脚之后，你的下半身的循环变好的时候，包括你的子宫、卵巢，还有你的膀胱的部分、肾气的部分，其实也顾到了。所以这个方法真的很特别。是吴医师您提到的绑脚睡觉法，其实有一段您示范的影片，我们要不要给观众来看一下？好可以可以。好，那我们先看一段吴医师的示范影片。那我们现在来示范如何用那个绑带睡觉。那绑带呢，你可以拿就是3条一个布的绑带那这个宽度呢至少要5公分不要太细。那你如果没有比较好的像我这种绑带的话，你可以用一些毛巾纱巾什么的都可以把这个脚绑起来。那我们现在开始示范第一个呢，就是绑在你的脚踝以上那这个呢，如果说绑太紧的话其实脚踝这边因为有2个那个内踝的骨头会卡住，所以呢松紧度我们自己可以做调整那另外的话就是我们的膝盖的下面这里也要绑一下。那再来的话就是膝盖上面。好呢，我们绑起来呢，这个松紧度有个关键的方法，就是说，基本上你如果绑很紧的话有时候这个脚会伸直的时候会很不舒服，所以这个松紧度呢，你可以再稍微松一点点，但是不要太松那尤其是你的脚踝这里的话，这2个骨头会卡住，有时候碰在太紧的话它会痛那这样就躺着睡觉脚伸直这样睡觉。那你在睡觉的时候呢，你如果要侧睡的话，可以直接这样侧睡这放枕头的话就直接侧睡那这样睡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说你在这样睡的时候，脚是这样平行的这样靠在一起。当你如果说你的睡姿不良，整个这个脚往前这样跨过来，你的腰会产生一个扭转的一个现象。但是呢，你现在这样绑在一起，脚是平行的就这个胯骨
跟你的腰它不会产生扭转，它是一致的。所以这样睡也有好处是比较不会容易起来的时候腰痛。所以你睡觉的时候可以弯曲的睡，也可以躺直的睡。很多人在睡觉的时候其实会有个现象，绑脚睡觉的时候手脚就温暖，精神会特别好。当然一开始可能你在绑脚睡觉的时候可能会不习惯，半夜有可能会醒来个几次，甚至有时候会稍微有点痛醒，因为姿势不习惯，或是绑太紧了，这时候你就稍微给它解开一点点。那因为夏天的时候天气很热，这样一绑的脚的温度会提高，有时候会热到有点睡不着。冬天肯定很好睡，那这个方法很特别，但也很好用，提供给大家。好，那今天呢，非常感谢吴国彬医生的解析，带给我们观众朋友可能对于长期失眠的朋友有很大的帮助。谢谢吴医师。谢谢，再会。谢谢。好，那今年因为过年全球还是在疫情下相当的不容易，因此呢，我们节目上下全体同仁也都收到广大朋友对健康的需求，也明白在疫情下有许多我们还没有办法掌握的因素，因此啾与全体的工作人员也都用心为每一个收看的民众提供健康的资讯，同时帮助大家更了解我们的人体，一定竭尽所能为大家带来真实、快速又深入的人体科学健康以及防疫资讯。如果您认为健康1+1防疫身心灵对您在疫情下有帮助，提醒大家一定要订阅、留言、按赞。再次祝福大家虎年吉祥！健康1+1每周5天直播，我们一直在疫情下陪伴大家，找到一条真正防疫的路。感谢你的收看，明年再见。